首先取出随附的水眼背胶，对其防风片左右边，撕下离心纸后贴上车门后方，将防风片垫片稍微往后推，以方便与背胶贴合。稍微按压防风片，确定防风片与背胶已粘合。Hypersonic HP 6112后车门防风片适用各类车辆，可保护后车门于开启时因场地限制而碰撞到天花板、墙壁、车门等状况。我们致力于研发更好的产品，只为给您最好的使用者体验。